好，失火。这个车的话，就是行驶过程中失火了，故障灯全部点亮，启动困难，有时候启动抖动，跟着就失火了。这个电脑的故障代码呢是曲轴位置传感器这个信号缺失。像宝马730 N5i 这个发动机的话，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基本上就可以判断这个曲轴位置传感器损坏了。这个曲轴位置传感器的话是藏在这下面这个角落里面。如果不拆进气支管就这样拆的话，拆也能拆，就是有点费手。如果像越野车 X5、X6那种的话，从旁边的话就好拆一点。这个轿车的话相对要费手一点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曲轴位置传感器这个插头拔下来。1号针脚的话，它是对地10F；2号针脚的话，它是对正10F 左右。3号针脚的话是对地5伏左右。现在这个电压的话都是没有问题的，那就直接更换这个传感器了。经过我们跟车主沟通以后呢，还是决定，反正拆这个传感器的话也不太好拆，比较费手，就顺带把这个进气支管拆下来，把气门座圈上这些积碳、进气管积碳都清理一下。一个工时的话，2个事情都搞定了，一举两得。拆前也是把进气管这些接口地方这些灰尘啊清理一下，清理干净，等一下好处理，不会掉进去。这个进气道里面这个积碳的话不算太大，但是也还是挺脏的。这里面这个积碳的话，这次维修的最主要的这个传感器呢，它就是藏在电动马达下面这个角落里面，所以在拆前我们还是要把旁边这些灰尘异物清理了，以免传感器拿出来这些杂物掉到发动机里面去。拆下来呢，我发现这个传感器的话是更换过的了，这个黄油打的也是很明显，后期搞的，还有这个某品牌的，我们买的这个呢是宝马原厂的马牌的，所以像发动机这些重要部件传感器，我还是建议用原厂的。像这些某品牌的虽然便宜，但是装上的话容易出问题，搞不好的话还返工，修到怀疑人生，还搞不清楚到底是哪里坏了。好，启动。启动正常。好，现在的话，仪表故障灯熄灭，电脑显示的话也是无故障码。像宝马车的这个故障的话，也是属于小问题了。相信绝大部分人的话都是直接秒杀的。我可能算怂一点，管他嘛，怂不怂点，分享给那些有需要的人嘛。